这是 Ballard 和 Fremont， 距离西雅图市中心不到15分钟车程。也或许听说过啊，这里艺术气息非常浓厚，有很多的咖啡厅、酒吧，生活有点小资。那这里的生活到底是怎么样的呢？围坐谁做人？大家好，我是Maggie姐。那 Maggie 姐今天呢是来到了 Ballard 哈。那我们的团队成员 Thomas 呢，其实以前在这住了好几年，对这里是念念不忘。所以今天呢也跟他在一块儿 meet 一下啊，然后让他带我们去深入了解一下 Ballard 这边的生活、餐厅、购物以及社区氛围。Let's go。Hi Thomas。非常感谢你今天来到 Ballard。Hello Maggie 姐。Hello。那 Thomas 先做一下自我介绍。OK， 我是 Thomas， 我来西雅图将近10年了，然后其中有2到3年我是住在 Ballard 跟 Fremont 这附近，所以可以说我来西雅图的大半这个青春都是贡献给这2个 neighborhood 了。所以说，那你先给我们介绍一下 Ballard Fremont 这个区域。所以 Ballard Fremont 大家通常就把它一起讲，因为他们俩就在旁边。那如果说真的要细分的话 ，Ballard 其实比较是一种。我觉得它更以餐酒馆著名，然后它还有很多的咖啡厅跟家庭为主的这个社区的感觉，就很小资。对。然后我还听说 Ballard 有很多的这种艺术馆啊，就是好像年轻人非常喜欢。对，没错。Ballard 这里就让人家有那种年轻啊那个文化气息的一个地方。那 Fremont 的话紧邻着它，那它是比较那种独立的咖啡厅啊，独立的书局，然后更多的是那种艺术气息，比如说你走在路上随便一个转角，可能就看到一个雕像啊，或是很多艺术家在那边展现他们的创作。对，那边是不是有个很有名的雕塑？有，那边还蛮多雕塑的，像那个Fremont Troll， 就是一个很恐怖的那个在桥下一个很有设计感的艺术气息。对，我是无法欣赏啦，我反正看了一下，我觉得有点恐怖啊，小孩子看了会做噩梦的感觉。对，但那里却是一个很有名的观光胜地，如果来西雅图玩的话，都一定会去那边参观的地方。那你觉得像 Ballard Fremont 这样的区域，其实在西雅图算发展的不错吗？这几年？我觉得挺好的，因为它本身呢离西雅图市区是很近，所以它一来它享有很多这个西雅图市中心的这些餐厅啊，各式各样的这些可以做这些 event 的这个地利之便之外，它又在自己比较一个自成一格的一种很有文化、很有这种特色、年轻人特色的一个小区。对，所以它等于是自己有自己的特色之外，它又离这个市中心又很近，所以发展的很不错。然后我也知道很多年轻人现在更倾向搬来这个地方。所以说它发展的不错，是不是也因为这边的一些就业机会现在变得比较多一些？对，像我刚刚提到的，像很多年轻人现在都会搬来这里，因为其实在这边它Google 也有他自己的办公室，对 ，Adobe 啊 Tableau 在这个Fremont 跟 Ballard 这区都有他自己的办公室，对，所以很多人如果他是需要在这里办公，他可以搬来这里。另外的话，如果是他要在SLU 那边的办公室的话，其实从这里到那边很近，非常近，大概10分钟，即使塞车都10分钟，甚至你可以骑脚踏车，或是坐大众运输。Fremont 是最近，然后 Ballard 可能就是20分钟之内吧，应该是可以开到。对，然后之前像 Meta 的 office 在他们 Spring District 开之前，其实都是在 Fremont。对，所以说这边应该是因为整个科技行业的发展，所以就把这2个地区带动起来。对，就除了这些大公司之外，另外比如说如果是自由工作者的话，其实像这里也很多那种可以让你工作的地方，像我们大家都知道 WeWork 在 Fremont 它有一个 location。I see。OK。所以这边就是聚集了很多各式各样不同的年轻人啊，或是各个地利啊之便啊的。对，然后这些年轻人晚上呢，也可以在这边有夜生活，然后又有很多跟朋友聚会的地方，所以说我觉得这也是为什么他们会选择这里。对，这也就是为什么我把我这个青春2年到3年一大部分的这个时间，然后你还很怀念，对不对？对，而且我还常常回来这个地方玩。没错。所以说我们现在是在 Ballard Avenue， 就是 Ballard 最热闹的街。OK， 那你给我们介绍一下这 Ballard 这边有什么好逛的？非常多啊 ，Ballard 我很喜欢 Ballard 一个地方，就是它这样。现在我们在的地方，它周末白天的时候，其实它是有这个 Farmers Market。就在这条街上。每周日它会把它封起来，然后这里就车子不能进来，然后有很多摊贩，很热闹，很多人大家都会把那个小孩什么卖水果一类的，是不是？各式各样的东西。还有音乐。对，非常热闹，就在这条街上。这条街除了周日的 Farmers Market 外，它其实还有很多不同的店。像我自己很喜欢这条街上有另一家甜点店叫做 Hot Cake， 哇，非常喜欢啊，它是很有特色，它是把一个蛋糕。
糕加热，然后这样再serve出来，所以吃起来很不一样，就是像冰淇淋反过来的吃。Nice。所以那你在 Ballard 住的时候，你喜欢去什么地方？除了逛街啊、甜点啊这些，你还去哪里？对我自己是有在健身房，所以我去那个附近这边很方便，有一个 LA Fitness。LA Fitness 旁边它就有，其实还有一个 Trader Joe's， 然后还有 PPC 的 Market，很方便之外，然后它这里的那种超市也都是有选过的，就比如说像 Trader Joe's 也是蛮有特色，那 PPC 也不是在随便地方它就开的，所以都是这附近的居民都是符合这个 vibe， 它才会开。对，然后讲到有道理。对，刚刚讲到健身房，要有一个想分享，就是这旁边其实我们就看到有一间叫 Olympic 的 gym， 然后那一间其实是非常特别的一个 gym， 那它的会费我记得1个月可能将近100块吧，然后它里面就是那种很老前风格的那种感觉，就弄得很那种冠冕堂皇啊，那种很漂亮的那种设计，就很有意思，就有点那种私人俱乐部的感觉。对，然后它 location 没有很多，好像就只有这里跟downtown好像还有一个点。那都是一些什么人？你有没有参加？我那个没有，我那时候不符合你的 vibe。但是我那个之前我那个楼上的邻居就有参加，那我那个邻居呢，他就是一个美国的白人，那一个女生，大概175公分那种，就球队，比如说排球队的那种。I see。他们就很喜欢参加这种比较 private 一点的这种 club， 很有意思。很有意思。其实我们以前也经常来 Ballard，但我们去 Ballard 就是那个 Ballard Locks， 就是那个看三文鱼啊。对。然后我就记得就是夏天就是必去的一个项目。最近几年三文鱼好像少了，我们刚来那几年很多啊，真是每年夏天都去，就很多人在那个 Ballard Locks， 因为是入海口嘛，对，然后很多漂亮的船就在那等着，然后所有岸上的人就在那看着，就很有意思。对，没错，刚刚梅姐讲到那个Ballard，其实很有趣啊，我自己都把它叫成小巴拿马，因为它那里其实就是一个断层的地方，就是这个 Lake Washington 跟我们旁边这个海的中间一个断的地方。那里它是怎么把船运出去的？因为它有高层闸，所以它是船进去以后它灌水。把闸门拉起来要灌水，然后灌满以后，然后船就会飘起来就开走，所以跟巴拿马运河那其实是一样的道理，所以我把它叫成小巴拿马运河。哎呦 ，I never know 巴拿马是这么 work 的，但是我知道那块是那么 work。对，然后那里Ballard刚刚 Maggie 讲到，它其实还有旁边有一个小小的植物园，很多观光客来这边也都会来西雅图也都会选。对，那个很漂亮的一个公园。对，一整个可以逛下来。对，可以逛一逛，半天的行程。所以说 Ballard Fremont 有这么多好玩的地方，你觉得你最 enjoy 最想念的是哪家？说实在啊，我觉得我最想念的还是你看 Mary 姐，我看我旁边这个有一些餐馆酒馆，对，我最想念其实就是 Fremont Brewery。那 Fremont Brewery 呢，那里就是一个非常那种半室外露天，然后非常年轻很好的一个下午，大家可以去 happy hour 的一个地方。对，然后我自己呢，每次之前下班之后就去那边喝小酒跟朋友约3、5好友在那边聊天，就可以度过一个非常愉快的下午。你是翘班还是下班？那聊了这么多哈，今天重点来了，就是吃饭。那 Thomas 先推荐几间 Fremont 的比较好的餐厅。对，那一定要的哦。Fremont 这里真的是很多好吃的啊。那我自己最爱的其实是一家叫 Fremont Bowl， 它是一个那种比较平价一点的小店。然后我也吃过，它很小一个店。对，因为我也是一个本地的老美朋友推荐我的。对，所以它就很不错，然后又很平价，又经济实惠。对，然后另外其实还有很多不一样的各式各样特色的餐厅。墨西哥菜的话，我们可以吃asadera， 那就是墨西哥牛排。那比如说还有我们的泰式，大家一定听过，就是我们这边最有名的 King Nen， 就是传说中的这个泰式天花板。听说过。如果没有吃过这家的话，一定也吃过它的姐妹店，叫做 Isra。King Nen 跟 Isra 其实就是 Kirkland 那间。对。OK， 有吃过那间。然后另外，其实我们这里有很多咖啡馆，比如说 Aroma， 这也是很有名的越南的这个咖啡店。一会儿一定要去一下。咖啡店我是不会放过的。OK。然后那我们这个亚洲的菜也很多，比如说日式的话有那个 Kamonigi 就是鸭肉的soba。那它特别就是它有上过一个百大杂志，它被评选为就是最具潜力的年轻厨师前100名。那个还没吃过所以那我们今天要吃什么？那今天一定要来尝尝我们 Fremont 的泰式天花板 King Nen。耶 ，Let's go。Thomas 来推荐一下他这儿比较好的菜品吧。对，来到这家店我最推荐的就是这个 Hot Pot Everything。它这个里面有各式各样牛肉的肉制品，然后它把它煮在一个非常大的火锅，这看着很横菜啊，这个对，价钱也非常划算，24块，哇，OK。
然后呢，它后面还有一个我很爱吃的，它叫two pork in one，two in one pork rice。这个非常有特色的是，它是炸的跟卤的不一样的2种猪肉加在一起。Thomas 喜欢吃都是横菜。这个非常有那个口感。它这里的 chicken wings 呢炸的很不错，就外酥内软，然后里面的水分都锁住。对，然后它还会配上它特制，它有一个叫这个糯米，它旁边它会这个炸鸡配糯米，对，还蛮有特色。哇 ，OK， 可以哎。还有它特制的这个旁边的蘸料也很不错。那它的 curry 你不推荐吗？它的 curry 也推荐，对。OK， 但 curry 就比较一般了，就是那些green curry、yellow curry。OK， 你就觉得没有很特色。对， okay， 味道也不错。好啊，那就一个 hot pot， 然后要 chicken wing。可以。Tom Yum soup。对。然后咱们再要个菜吧，就是稍微假装要健康一点嘛。papaya salad。papaya salad， 好，就这样。我觉得这有点那种 rustic。就是吧，就是显得很大条的，然后它所有东西都用的那种。对 ，OK， 不对，应该 Thomas 介绍。OK，let's go。不，我觉得这里像Maggie也说，我觉得它这一进来很有泰式，它把一些泰式元素加在里面，但还有一点那种现代的感觉。就不会让你觉得太传统的泰式。对，他故意就是因为 Fremont 其实好多地方都感觉有点工业风，因为非常现代嘛。对，所以他就是营造那种有点像酒吧，有点泰式餐酒馆的一个环境。其实它这本身环境也很好，我知道说很多年轻人都喜欢来这里约会，所以这里呢其实也是要21岁才能进来。所以如果要来这边吃饭的话，记得要带你的 ID， 千万一定要带，一定要有 ID 才能进来。然后他那边还有个 bar 对吗？所以说这边晚上会开很晚吗？对，这边晚上通常都一定要预约才能进来。晚上如果没有预约的话，都没有位置。对，而且他预约一定是要6个人以上才能预约，所以6个人以下的话，你就只能来排队。在排队，那这边排队要平常工作日要排队吗？晚上？这边平常工作日也要排队，因为我之前其实就住在这个旁边，大概开车大概2分钟的地方，所以其实有时候自己会走过来，好幸福啊！我觉得住这边上，真的是美食很多，确实是很方便啊。因为 Fremont 这里很多这种小间的餐馆，各个种类的餐馆都有，对，然后都很方便。这个就是东区没有的，而且这个价格也是东区没有的。同样的餐厅放到东区，肯定要涨30%到50%的价格。没错。对，真的很好。妹姐刚刚说，感觉这个很多年轻人就会来这里吃啊、喝啊，然后它也开得蛮晚的，所以它大概我记得是要10点半吧，然后晚上都可以点酒啊，然后它酒都各式各样的调酒啊，然后还有这个日本的烧酒也都有。那很好啊，不像东区9点钟基本上全部关门，差不多8点半没有人了，街上。就是住在生活不一样的这个好处之一。所以你现在住在东边对吧？你现在住在算东南边。算东南边对。那你觉得有没有想念这里的 like city life？ 对，我觉得有，感觉常常有时候东边可能就选择少，真的就而且很早关门。有时候比如说10点想跟朋友出去，就发现去哪里？对，还是要开到西雅图来。对 ，Google Map 一打开，哇，怎么全部都 close 了？对，然后还是得来西边。来西雅图，对，是的。你的牛肉，对，它就是 half everything。你看它里面有牛筋，然后牛肉，然后牛舌，然后牛肉丸子，对，然后它那个汤底里面还有可以加这个面。那它这个它这个辣椒是什么？沾着的，可以让你沾着。是蘸的。对。我还以为是这个面，然后就裹上这个辣椒直接吃。里面有青菜，然后还有这种薄的蒜肉片，然后豆芽，各式各样，对。所以这个菜是不辣吗？这个是一点都不辣吗？这个应该不辣，不辣。所以你爱吃。我真说泰国菜很少有不辣的啊。对，它这道菜，然后主要是它这个分量很足啊，我觉得可能男生来吃都吃得很饱。它就有点甜，对，然后有点就是那种甜有点咸的那种。对，所以这拌饭吃应该很好吃啊。然后这样子一整锅才26块钱而已，这个很划算。有2-3个人来点一锅，这其实很多。一个人吃不了。对，一个人是绝对吃不完的。不错。然后我们又点了2个小菜啊，那是它的 appetizer。对。因为我看到它那个照片上的鱿鱼就很长嘛，你这有点像在 Tmall 上面买东西，你知道吗？对，起码味道还不错。买辣几的来吃。但这味道挺好，这个是蛮有特色的。对，这个是 beef tongue， 呀，烤的 grill 的。然后这里刚才说有2种嘛，一个是比较软嫩的，对，一个是炖的那种，然后这个是烤的，对，OK，尝一下，吃饭。对。
好吃好吃，就是那种炭烤出来的，有炭烤的味道，然后还 Q 的，然后它有点焦在边上，对，然后等下里面也不会太干，就吃起来的时候那个 juicy， 它是腌过的，有甜味，对，很好吃，点的不错。所以我们现在呢是在 Ballard Avenue 上找了一家咖啡店，叫 Homage Coffee。然后你知道 Maggie 姐从来去任何一个做城市介绍一定要喝咖啡，对，这边咖啡还不错。那 Thomas， 我很好奇，你这么喜欢 Ballard Fremont， 你为什么会离开，就是搬到别的地方？其实我在 Fremont Ballard 这边也住了2-3年，然后我住过single family house， 然后也住过这个 apartment，所以也算是所有体验都体验到了。然后我觉得住在这里的这几年是觉得很不错，因为身边的这个第一个是这边的气氛跟环境也是很安全，所以最安全的最重要。那我记得其实我常常晚上有时候走出门，或者跟朋友晚上在这个 Fremont 附近逛，都不会有觉得危险还是说会觉得说什么需要买回家还是什么，对。然后甚至我的之前住的那个 single family house 常常都晚上都不锁门，然后住了2-3年也都没有什么问题，对。所以我觉得这边的治安还是很不错的，就除了环境好，然后很适合年轻人居住以外。它的治安跟它的这个地理位置都是很不错的。对。之所以为什么我搬离这个Fremont跟 Ballard 是那时候我自己准备要买房子，然后那时候就我还是比较喜欢住比较新一点的 single family house。对，那当然也是因为价钱的问题。因为这个Fremont Ballard 这边的平均尺价也不便宜，确实。对，因为这边的话，其实有很多客户也比如说问我们说，哎 ，Maggie 姐，你觉得西雅图什么地方比较安全啊？性价比比较高啊，其实我经常会跟他们推荐 Ballard， 因为 Ballard 其实位置我们刚才讨论过哈，20分钟可以开到 downtown 或者是 SLU， 然后这边的房价虽然说是比像 Renton 一样的是要贵一些，但是呢，其实这边有很多的 townhome。都可以在70-80万就可以搞定，当然就是你可能 single family 就会比较老一些，但 townhome 有很多的选择，而且 Ballard 我之所以比较推荐，是因为我觉得比起 Fremont 来说 ，Ballard 更安全一些，因为它也更远一点嘛，离那个I5啊，然后包括 SLU， 所以说像它越接近海边的那一块，其实它就越安全。当然它就是commute有点问题，但是确实那边还有非常漂亮的海边社区，然后里边还有一些海景的新房都不错，也就100多万而已啊，当然都是那种 detached townhouse。所以说如果大家很喜欢这种比较新，然后呢也不介意这种多层的 townhouse 的话，其实 Ballard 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。像刚刚Maggie姐有聊到，就是像因为 Ballard就是比较西边的 Ballard 其实是离I5那边比较远，然后我自己住在 Fremont 跟 Ballard 这边的体验就是。本身它有2条连外的这个桥梁，所以它到西雅图市区到 Queen 那边其实蛮方便，对，而且也不太会真的堵到不行，对，走 local 嘛，对，都是还可以。但它比较唯一的就是我住在这里比较困扰，就是因为它离I5确实是比较远，对，所以整路塞从尤其是塞车时间，如果要塞一整段的 local 到I5，确实是有时候会觉得蛮头痛的。对，就感觉就是去 SLU 这些还可以，但是你要说我想去东边啊，或者说我去别的地方，你上个高速都很费劲，所以就是真的就是 cannot get everything 对。对。但我觉得整体我住在这里是非常 enjoy 我住在这边的3年的时间，然后也觉得 Fremont 跟 Ballard 这里真的是很有潜力的一个社区。你觉得这边的潜力主要是因为它的工作机会吗？还是跟这边的城市发展有关系？我觉得它就是一个又带有东边这个高级感，但是又带有这个西边的这个城市便利的一个城市。对，我也很喜欢这边的文化，所以说呢，我觉得如果说您很喜欢住的又比较方便，离 SLU 又比较近，但是呢又想有很多夜生活啊，很多这种 fun stuff to do， 这边真的是很好选择。OK， 非常感谢 Thomas 今天的时间。然后呢，如果您对 Fremont 或 Ballard 您也住过或者想过来住体验一下，还有别的问题和评论，也希望能跟我们的评论区里面留言。那点赞最多的评论呢，我们会发一下 Killen 的这个 gift card 哈。然后呢，也是希望支持一下我们这边的一些 local business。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喽，拜拜。